你学第几天了？第5天。第5天。那一会儿操作这个钩机下这2米的高台儿，你看你能不能下来啊？好，来上去吧，听指挥就行啊。看一下挖掘机下2米的高台儿，行，来，挖机往前走点儿，往前走，对，慢点慢点啊，继续往前走，好，咱们稍微抬点大臂，抬大臂，抬大臂，对。别害怕啊，抬大臂，再往前走点儿。好，慢点儿，别害怕啊。来，咱们抬大臂，对，抬大臂，继续抬大臂，再往前走点儿。咱们呢得把那个小铲抬起来。对，好，来，咱们挖机往前走。往前走，对，好，咱们把挖机旋转过去，完支车啊，继续往后走就下来了。支车，对，往后退的同时，伸小臂。伸小臂，对，好，怎么样？大家都学会了吧？行，不错啊。